关山关键时刻，高市早苗这周末就要进行大选，习近平现在是压力山大，没想到他现在压力更大，竟然是爱普斯坦的文件。原来现在揭秘了350万页的这个档案，一页一页去揭秘，才发现原来爱普斯坦跟最神秘的中南海高官们竟然有一层关系。这一层关系里面，第一个他们关系非常好，第二个他非常知道他们的钱去了哪里，用在哪里，用什么方法去洗，甚至还被揭露了中国跟伊朗的军火交易里面，竟然也有爱普斯坦在中间当中间人，这代表他在中国跟伊朗的信任度非常非常的够，而且他非常的了解中国，了解这些官员，等于所有中国以及习近平的把柄，现在都握在川普的手上了。对，没错，事实上这个爱普斯坦的档案呢，让全世界的政坛都为之震惊之外，另外一个就是中国现在呢也是瑟瑟发抖。为什么瑟瑟发抖呢？因为第一个，照我们前几天曾经讲到说，爱普斯坦里面很多档案呢，尤其是安德鲁前王子跟习近平的名字连在非常多次，而且他在报告里面出现非常多。因为为什么？因为大家都在谈论习近平，对，可能爱普斯坦又跟谁谈，跟班农谈啊，跟谁谈，都谈到习近平。所以呢，我们可以知道说，习近平是在爱普斯坦里面档案出现非常多次的名字的一个人。好，另外一个是什么？因为爱普斯坦最近的一个消息出来是说，他跟中国的关系呢，可以回溯到什么时候？赵，你知道吗？1980年代啊，1980年代那时候中国才刚改革开放，对，他当时就已经跟中国在往来来做军火生意。那我知道这个非常具有指标意义。赵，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军火生意通常都是一个国家最隐秘的那一块，对，最隐秘那一块里面会牵扯到什么？洗钱。高官的钱一大堆，那些汇款一大堆，会不会透过爱普斯坦的方式呢？美国已经掌握到，爱普斯坦搞不好这几年他公布了350页，搞不好不是还有更多天量的资料在哪里？你不知道啊？对，搞不好里面掌握到，中国很多高官的洗钱资料我也有啊，或者很多中国高官跟我往来之后东西我也都有啊，所以搞不好这种绝密档案，目前为止是躺在川普的办公室也不一定。而且世宏哥，我们刚刚有提到这一次的档案里面一页翻之后，让我们觉得最惊讶是什么？他跟这个前白宫的首席测试班农有对话。对，这个对话，我想说里面到底是不是讲一些微博？跟你讲，还真的有，他真的讲到了中国，而且讲到了习近平。这里面来说啊，档案里面来说有一个，包括说像这个，你看这是爱普斯坦跟班农他们的合照，是他们两个呢曾经也是深谈过非常多次。对，那我们讲他们两个人为什么我觉得非常具有指标意义呢？第一个。爱普斯坦他当然是比较偏向民主党这一边的嘛，那班农是比较偏向共和党这一边的嘛，而且爱普斯坦跟中国的关系非常好，班农就是一直要弄中国，所以他们两个在对话，我觉得他们两个对话呢，我觉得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我觉得非常有意思。爱普斯坦就说：“哎呀，这些贸易已经变成未来10年、20年的背景啊，然后我们的这个要应对中国的崛起啊，要应对多极化的这个环境啊。”然后班农就说：“不，我们要彻底的击垮中国。”他说：“你怎么听起来好像是世界摔跤联赛？你好像你已经在赢了，或者你已经赢了，老兄，现在是政治市场网络还有制造这个网络效应这样一个状况。”对。然后班农说：“当习近平或王岐山下台或者被撤换的时候，彻底激进干部换上我们的人，对西方所有人的合作最大肆破坏，然后美国将成为全球的霸主。”所以你看，他要习近平还要王岐山下台，对，所以我就说，美国不是有一派声音就是要习近平下台，这还真的是这样。然后呢，爱普斯坦，而且你看他还是什么换上我们的人，对，早就 stand by 好了。对，然后呢，爱普斯坦就说：“我不确定击垮他们是什么意思啊？他们在交了很多新朋友后屈服，而且会把焦点放在贸易上面啊，这就是他们热爱的这个烟雾弹。”所以你看。中国，他知道中国都一直跟你谈贸易啊，对不对？好，然后班农就说什么啊？这是一群农民试图运作全球经济啊！他把中国的领导阶层视为是农民啊。他说，习几乎只有高中学历，而且他们读完了整个交易内容之后会完全惊慌失措这样的状况。然后呢，爱普斯坦就说，中途岛发生的时候呢，他们还真的早餐在吃。你说那个时候的解放军。整个中国啦，因为那时候中国他们在吃，然后我们击碎了整个邻里这样一个状况哈，然后他们派士兵来接受我们的教育，就是中国嘛，不是后来改革开放来这边接受教育吗？然后拿走我们的钱吗？对，然后我们的技术啊，然后微笑的回顾中途岛这样一个状况，所以他就说永远示弱并夸大这种弱点，这是孙子兵法的第1章，所以他认为展示实力是有道理的，让他们和其他人看看爸爸的惩戒版以及使用他的这个决心。这份文件里面让我们觉得最 shock 的是什么？爱普斯坦他到底多受中国跟俄罗斯的信任跟信赖，竟然被查出什么？当中俄在做秘密武器买卖的时候，他
就是中间人。应该这样来说啦，你看这是80年代他公布他的照片，他是说一个跟深层政府有关的人哈，而且他在这个80年代就已经在国际的这个跨国军火交易里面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好，那里面讲什么呢？他说爱普斯坦在1980年代参与国际金融的这个中介，他负责转运中国的武器，所以等于是中国有武器出来就是由他来卖。好，对，他说爱普斯坦跟中国北方工业公司的这个关系非常的密切。好。那中国北方公司是什么？它是1980年成立的。它目前为止主要就是这个出口，包括说他们设计的这个自动步枪啦、主战坦克啦，还有出口中东的这个自走炮啦，还有904的这个装甲运输车，这样一些东西。好，那这些东西来说，要卖到哪里去呢？赵你知道，要卖到伊朗。对，就是中国的公司想要把这些武器卖到伊朗去。可是呢，中国跟伊朗那时候呢，这个没办法运过去，没办法运，那怎么办呢？找他，对，他们就找爱普斯坦，透过爱普斯坦，然后爱普斯坦就成立了空壳公司包装，然后于是他就接了中国的订单之后，帮他把它运到伊朗去。好，赵文你知道吗？当时的1983年的时候，德黑兰就是最大的这个武器购买的地方就是中国，所以等于是说1983，大家可以想到1983年是什么时代？1983年那时候美国总统是雷根呢，对，而且中国才刚改革开放没多久，而且那时候伊朗为什么伊朗很神秘，你知道吗？因为伊朗当时的何梅尼才刚推翻巴勒维王朝，所以这件事情来说很敏感，很敏感。对，就后来呢？后来不是有一个这个道格拉斯·李斯吗？他是在2伊战争的时候，那时候当时他是一个英国国防部承包商，他是去这个把武器呢走私到帮这个伊朗走私中国的武器。对，所以他就说他是在这个所谓这个爱普斯坦是在这个人的帮助之下，所以事实上他的网络就是这样集结而来。我们不要忘记哦，中国我们听过一个叫保利集团，对，王震很多家族，他们当时在搞这个军火，所以。当时能够弄军火生意的，一定都是所谓的正二代或是富二代。对，所以你一定那时候就已经跟他们有一些相关的网络建立了。当时就已经把红二代那些人，对，完完全全都已经抓着了。是的，那这个关系一定是一直密切。我跟你讲，中国的关系是这样子的，中国人是很讲究说，你是我的好朋友，我就一直跟你照到底。比如说，你看以前的这个前美国的这个所谓国务卿基辛格，那么老了，中国每一次去还是把他代之为上宾。对，这个爱普斯坦也是一样，你曾经在那个时候帮助过我们的时候，我们一定对你非常好。这我们刚刚讲到，他已经可以帮中俄去弄那些军火上，对，而且对他们来讲，他是朋友，对，朋友到怎么样？爱普斯坦竟然可以这么了解中国，对，了解到。他可以去教任何一个想去中国做生意、想去中国弄关系，对，他还会手把手的教学。对，没错，这里面还说他还跟一个叫做 J. Stanley 的人，Stanley 的人有这个信件往来。对，那这信件往来什么意思呢？他是摩根大通的创始会员之一，然后后来去巴克莱银行，然后你看他后来因为也跟这个爱普斯坦扯上关系之后，他就下台的一个状况。好，那当时他在摩根大通，他想要到中国做生意，他到中国做生意的时候，你看。他们有一个摘要，他就这个跟你讲说，你所有活动必须要视为跟中国中央的政策一致，你要这样做，而且要获得中国领导层的全力支持。好，然后摩根大通必须要被视为自己符合中国发表经济政策的这个进行运作的一个状况。对，包括说什么中国走出去了，什么开发大西部，你都说我要参加。现在来看的话，你也觉得哦。他真的蛮了解的。我们或许因为我们研究中国很久，我们知道这样做。可是你一个外国人，你居然这样，你好像你手把手的跟这样讲。对，我就讲你在中国做生意跟美国是完全不一样的逻辑，所以他就手把手跟你教。然后他后来跟他讲，我跟你讲，当你见到那些掌握生杀大权，因为他有可能会去中国见到部长。他说，如果你见到部长、书记的时候，千万不要说我是来投资赚钱的，你卖跟他讲。你要摆出一副很谦卑的样子，报告这个部长，报告书记，我来到这边呢是为了寻求你们的建议 ，seek your advice， 就是说，你能给我什么建议呢？这样的状况，然后还要捧他一顿啊！我对你们来跟你学习的，对，我希望说，这个赵和长官，你教我应该怎么做会比较好，对，教我怎么做比较好，对，没有错，照他们抠耳朵，这样的确，对，非常好的，我不太懂，对，没错，好，那除了这个之外，然后说。我对你要拨他一下，我对你们源远流长的文化，还有伟大的治理智慧，有崇高的敬意。这样，中国文化太这个精深渊博，我想要这么捧，对我想要知道你们到底是怎么做生意，我好想知道，长官你教我吧。他说你用这样的方式，就用这样的方式，然后他还跟他说，你看他还说什么？关系 network， 你看，这是他直接把中文弄出来哦。GUANGXI 关系，对，关系 network， 就是说你要有关系，在
如同我们在讲的，在中国就是有关系就是没关系嘛，对没关系就是有关系。你要把这个讲了，我就讲一个外国人能够讲到这个东西，我觉得显然他对中国的了解真的非常非常的透彻。他这样一听来，他根本是中国通吧？对，没错。好，那结果你看讲完之后，你知道这个史丹利就很开心了。他说：“我在摩根大通，因为这是我在摩根大通经历过最高规格的会面了。对，这个因为他们之前的大老板叫这个 Damon 亲自去见王岐山那一次之外，这一回就是天花板的。好，王岐山当时已经是高官了，那他见了谁？他跟中组部的这个部长李元朝，他说聊了快2个小时。那这哥们可是下一届政府准备进政治局常委的主任，没错，他后来进了政治局常委，而且还当了中国国家副主席。对，所以他但是非常大。你看他见到这个李元朝，所以你看他果然用这一套关系 network 就进去了。然后他说，等到我们2个见面，他说这是这个 Stanley 发给这个爱普斯坦，对，我再跟你扯这个扯，他到底给咱们什么甜头，又向咱们要了什么东西？这是办的简直太酷了 ，very cool。所以爱普斯坦他真的是真材实料，对，没错，他只是稍微点他一下，点他一下，对，他成功了，是，而且跟李元朝聊2个小时，对啊，可以聊2个小时，是啊，没错。那他到底怎么做的？他就说，我跟你讲。你要给他面子，初期的时候就是说你要邀请这个中国高官，比如说你今天你是高官，对，我们今天要成立一个办事处，那可不可以请你来帮我们指点、指导这样一个状况，甚至来剪彩一下，对，需要你，对，没错。好，那另外一个你要把总部设在伦敦，而且你不要就设在中国，你要设在伦敦，而且你要说怎样，为了这个历程，我们今天呢，赵和长官，我们今天是特别从伦敦飞到中国来的，为了要跟你达成这个专项。这样他会觉得很爽啊，感人。对你有诚意，好，然后关系的时候，中秋节、春节都要送礼物，而且送礼物的时候不能够从中国送，你要你要写了个邮戳，从欧洲送过来给你。哇，那这样特别好的一个状况。然后呢，考察团当长官，你经过欧洲的时候，我一定要招待你什么3天2夜这样一个状况，这样的情形就是啊。然后你要把总部都设在北京这样一个状况。然后你要考人的话，你要招员工的话，一定要来自中国。对。然后要不同省份啊，然后要具备很多人才。然后欧洲团队也要会讲中文。然后你要跟这个包括说像国务院的商务部啦，然后包括国家发改委啦，还有人力资源部，还有社保部要跟他往来。所以你看，他把这个 SOP 都列得很清楚，那你看，事实上从这个例子来说，你可以看到什么东西？第一个，你看到这个所谓爱普斯坦，它跟过去的中国的军火生意扯上相关。中国军火生意后来又被证实说，就是当初红二代的生意，而且牵扯到很多把钱洗出去，都是透过军火的生意。另外一个是什么？因为它跟银行业显然相当熟，它还可以教你做银行事务啊。这个包括安德鲁王子啊，包括说像这个 Stanley 他们做银行业都来跟我讲，所以表示他跟中国的银行体系有非常深厚的了解。那这样的话，你会得出一个轮廓。那加上说，你看他还跟这个习近平相关，所以我们大概可以推测出来，他跟中国的正二代、红二代应该有非常绵密的网路。那他们在往外运输钱的时候呢，怎么透过这个方式？我今天我跟你讲，我帮你 Stanley 办的这件事情，对，请问你要给我什么回报？对，钱我知道往哪里走。对，没错，所以我才说这就是一个为什么美国政府会把它形塑说他是一个跟深层政府相关的人，是因为他里面后面牵扯到非常多的政商网络关系，那个关系都在他的身上。对，那今天呢，他虽然人已经不在了，但是他到底留下了什么东西？我相信目前为止呢，应该是全世界或是中国正在观察的一个状况。瑞哥，我们刚刚讲到，在这个爱普斯坦竟然变成中国跟伊朗，他是军火商中的最重要的中间人。但是你有武器，你要靠人家卖，但这种事情，如果你卖的是烂东西的话，你要怎么办？你看到它到底有多烂？这是美国的新报告，这叫中国的国防出口一段坎坷的故事。里面结论非常简单，中国的出口武器太烂了，失败非常非常多。他说，你其他国家你真的不要碰，那会有危险的。那么事实上，中国一直这个等于说他吹捧自己啊，在印度跟巴基斯坦战争的时候，他的霹雳15飞弹有多棒。那么可以远距离直接在巴基斯坦这个飞机发射就打下那么印度买向欧洲的这个台风战机啊。可问题来了，事实上真正在世界各国很多国家跟那么中国所购买的各种武器好像不是这样。对，还记不记得
马杜罗委内瑞拉总统被抓，就是因为你那个号称雷达啊，那个高科技雷达又很贵的雷达，可以抓到逆中战机 F-22、F-35的雷达，全部被干扰到一架这个 F-35都没有测出来嘛，完全失效。对，那除了之外呢，我们不是要笑你，因为为什么我们讲东西都要根据这个事实嘛？对，好，那么缅甸是中国的铁杆兄弟了吧？缅甸当时有购买很有名的枭龙战机，那么枭龙战机听起来啊，这2个字哦，听起来就是很棒的样子，哇，好像天上有一只龙，对不对哦？那么嚣张跋扈了，不可一世啊！结果枭龙战机呢，到后来啊，在2022年的时候，一度缅甸停飞大部分的枭龙战机，为什么？它有个问题呀、他买下来的那个枭龙战机，缅甸的军方以后到后来发现一件事，除了他们发现这个等于说有人从中啊这个获利啊大笔的这个好几百万的这个美金的回扣之外呢，对，这架战机本身飞到半空中下来有裂痕，真的假的？有裂，哎，不好意思，这不是我们太危险了吧，不是我们鬼扯淡的，对不对哦？这是缅甸军方他们自己这个发布的。他飞机有裂痕啊，他才刚刚买，2022就发现有严重裂缝。你知道那个飞机的裂痕跟我们想象中不一样，我们裂痕不是弄个补丁把它补一下就好了，不是啊。因为它在空中，常常在这个空中不断的这样子，不断的上上下下等等啊，它有裂痕是很严重的事。有时候一些飞机不是包括战斗机等等，就是因为这样子，它必须要做很大的激励，所以你裂痕太大的话呢，一小裂痕变大裂痕，最后整架飞机全部都解体就完蛋了。那也因为这样子，它还有个问题，它的雷达容易发生故障。雷达发生故障了以后呢，缅甸甚至有一个报纸的报道说，那么枭龙战机的电脑啊，它飞机上的电脑没有办法进行这视距外的瞄准。哎，这个就很可怕了。瞄准没有办法这种进行视距外的这个相关的瞄准的话，那你这个功能等于就是废物嘛。对。那所以后来才把它有部分的这个停止这个等于说使用，进行大规模的这个检验嘛。而且他们还这个抱怨说，有关于后续的配件零件等等啊，并不是品质非常好，妥善率不是很高。好，它不是最惨的，为什么？孟加拉。你知道孟加拉本来就没有那么多的预算，对，所以孟加拉呢，它没有先进的这个飞机，但是它还是需要飞机啊，它还是需要教练机啦。那么孟加拉就有跟那个中国买了这个相关的教练机啊，结果在使用这相关的这个教练机的过程当中，在几年的过程当中，总共在孟加拉就发生超过6起的坠机事件啊，直接下来之后，要么是炸，对，烧了，砸了。照现在所看到的这一起非常可怕的它是2025年的时候7月21号的中午啊，孟加拉空军使用购置中国的一个教练机，直接坠毁在他们首都的学校的校园内。当时学生们在上课，所以呢，那么这起事故总共造成了37个人死亡，然后171个人受伤，其中有24个人是重伤啊。对，那不是只有孟加拉的这个教练机是这样而已啊，因为缅甸也有向中国买的教练机，也有一样的问题啊。对，所以有一样的问题。不是这样太危险，而且这样一飞上去，教练机是砸到学校。那你知道他后来找来了哪一个国家帮他们解决这个问题？哪个国家？不是向中共找来，因为中共找来的还是老问题，还是没有改善。他们后来竟然找来以色列的专家来改善这个问题呀。泰国早年的时候也买过中共的694的相关的坦克嘛。对，因为当时，那么他们也有用美国的这个老旧式的这个坦克，但是呢，因为国际关系的这个群起变化，所以他们也买了中共的这个6924的这个坦克啊，而且一口气呢买了上百架，那上百辆了以后呢，还有好几百辆的装甲运兵车嘛。最后这些坦克因为它的这个可靠性太差了，再加上它的后续维修的零件不好拿，对，然后呢，最后你知道伟大的泰国政府，你知道那个泰国政府采取了什么方式？等一下，他这个方式，他就把坦克，我们听过船，把船炸成，把军舰炸成为鱼礁，对，就成为鱼的故乡就对了。但你很少听过把坦克丢到海里面去吧？泰国不爽到我们不要了，烂死了。泰国就丢到海里了。泰国在2010年，2010年啊，就把这些所谓的这些老旧的中国6924的这个坦克，干脆全部丢到海里面去，成为人工鱼礁啊！你知道他们多生气啊？
他们干脆就道理来讲，你把它拆了或干嘛，你就不需要把它丢进去嘛。那他们就把你丢到这个海里面去呢，作为人工鱼礁，你就知道。好，刚刚讲过空中的，讲过陆地的，海里面的总是了不起吧？巴基斯坦是中共的铁杆弟兄了。对，那巴基斯坦呢，既然是铁杆弟兄，所以武器一定要买。虽然飞机有向美国买 F-16了，但是呢，他还是向中共买了相关的船舰嘛。他向中共买了F-22P 的护卫舰。那么这个护卫舰呢，里面有一个很大的功能，就是它的雷达，号称雷达是很厉害的功能，讲了一大堆天花乱坠等等啊。最后发现一件事，它的雷达，那么在大功率传输的时候没有办法锁定目标。那我这船干嘛？这个船，这不是开玩笑，这是中国海军的动武3的护卫舰。没错，它在正常。说你雷达坏掉了，它在正常使用下是 OK 的。但是不能在大功率的这个通常大功率使用下，电力耗损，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就会出现这个现象。它的雷达出了问题，然后飞弹的火控系统出了问题，后来连推进系统都出了问题。所以我问你嘛，这3大问题，这3大问题就是最重要的一个船舰的一个最重要的问题嘛。然后后来因为可靠性实在太差，售后又发生和售后的这个的资源能力啊等等又不足嘛，所以呢，他们就认为说，如果真的在实战的时候，事实上如果你把这个相关的船舰开出去，对巴基斯坦是有很受损的。所以你就知道中共的武器外销系统是多么差劲了。慧珍，我们刚刚讲爱普斯坦这个档案竟然烧到了中国去，现在习近平是踹雷弹，为什么？你到底还手握我多少的秘密？到底还有多少档案？如果你真的要出手的话，那我不是对我中国形象会有个很大的一个麻烦吗？那现在中国说，现在中国也在日本去干一样事情。我们知道，在日本有一个外交的叫做垂秀夫，而且他是被人家形容什么中国最害怕的外交官。结果竟然有日本的周刊去爆料，就在高市早苗众议院解散的第2天，这个垂秀夫竟然出现在一个神秘的街头，结果他跑到一个人的家里，这个人竟然是一个中国的女子，而且还是已婚的女子。哎呦！到底发生什么事情？难道垂秀夫现在也中了美人计吗？是啊，中国啊现在出手了，想说，你高市早苗礼拜天就即将要进行一个投票，在这种情况之下，我当然要想办法借选。所以你知道在出这什么时候？很凶残的。你知道像这个垂秀夫，他从1985年开始就已经是日本派驻中国这个部分最重要的一个外交官，所以可以说是他是知中派、知台派，而且他是强硬派，甚至一度有中国最害怕的外交官之称哦。那他也多次受访，结果没有想到，竟然这一次被拍到什么？哇，他头上的戴着一个帽子，然后呢？竟然出入到一户人家，那户人家是一个中国籍的。你看到他包得紧紧的帽子只露一个眼镜出来，这样也可以拍得到。是，然后呢，他又进出一个地方，结果那个公寓的住户的名称是一个中国籍女性，还有她的孩子。然后呢，这个你看包成这样，结果1月24号晚上8点他就进去，然后进去之后，人家发现他们好像有跟另外一个女生进出，然后呢，而且他熟门熟路的自己还拿钥匙打开门，然后走进去。接下来他就陪着那个女生像情侣一般的外出，最后再步行回到公寓里面。然后呢，再来1月11号，也就是这个前2个礼拜一样，他也被拍到在那个地方，而且还共度一晚，抓到了。是，然后那个女生旁边还有一个小孩子，而且是个小女孩。所以人家讲说，天哪，原来这个垂秀夫经营中国关系啊，这个经营40年，是用这样的方式在经营吗？而且他写的非常细他说去年12月的时候，垂秀夫跟 A 女母女共3人进大楼，结果隔天3人出门的时候，垂秀夫刻意放慢脚步，是跟母女保持距离，假装不认识，结果自己走向停车场，结果等到母女一上车之后，垂秀夫才变了一个人，原本是这样紧张兮兮，第一个人他才放松了走出去。他完完全跟了快2个月嘞。是，而且我跟你讲，更夸张的是，这个女生后来因为拍到照片，人家就去问这个女生 A 女就说，你跟垂秀夫到底是什么关系？就 A 女超级奇妙，她说，没有啊，我跟他只是朋友。那代表他认识他。第2件事情，她说，哎呀，你们怎么这样子？我旁边明明还有一个中国籍的我老公，你怎么没有拍到？你们乱影射。
从头到尾没有另外一个中国籍老公对。如果有老公，那老公就是陈秀夫啊。但是我跟你讲哦，他曾经出过一本书叫《中日外交秘密》啊。他说天安门事件之后，就1989年之后，那时候他刚好被派驻到日本，中国。他说确实啦，缓和之后呢，有很多美女哦，有一些卡拉 OK 啦、夜总会啦。很多中国女性在那边进进出出，那日本人也会开始进出。我为了与中国人交往，常常去卡拉 OK， 然后呢又说，但我绝对不会去其他日本大使馆或日本人会常去的店，我就是怕发生情报外泄，我把去这些卡拉 OK 当成纯粹经营中国人的人脉关系。不会吧？以前就在卡拉 OK 流连忘返，结果今天就被人家拍到跟中国籍的女子还带一个小孩，对，是有关系的。而且人家心想说，到底是你经营人家，还是人家经营你呀？那经营来经营去，就经营出一个小女孩，不吓死人嘛？所以大家才会觉得很害怕，就说难道真的吗？原来早就中国就用美人计，已经渗透，已经软化了你这个就所谓的外交上中国最害怕的日本外交官。然后呢，又有一个记者，这个资深媒体人，他叫水间正宪他说什么？他就是当场就问了这个小野田纪美就我们就知道的这个安保官嘛经济安保官，你知道他问他什么吗？他说2007年的时候，其实那时候就是这个中国跟日本关系还不错，你知道吗？一大堆的日本媒体的高层什么社长一大堆高层都被邀请到中国去都邀请中国去，大家本来在那边吃饭开开心心的，结果当两方的人拿起酒杯开始要干杯干杯的时候，突然渔猎一进来，漂亮女生，然后全部都没穿衣服，全裸的，全裸就这样走进来。他说了，当场闪光灯亮起，愣在日本的高层全部都傻眼，因为这样如果被拍到，有裸女走进来，然后我这边吃饭，你要跳到黄河也洗不清更何况我就怕你不跳黄河，你跳到温柔乡里面这也太惨了吧！这完全是设了一个局，让日本媒体的高层领导们直接跳了进去，闪光的啪啪啪啪啪啪啪，拍了好几十张。对，而且你知道吗？他就说这些人全部都是媒体的董事长总裁、高阶主管。会不会有些人就拿这些照片来要挟这些人？要不然就给钱，要不然给讯息，你知道吗？开始现在英国也越来越关注这个所谓的中国间谍对，其中就被人家发现有2个，一个女生叫 Amanda， 这个叫关是不是？另外一个叫 Sherry 沈他说他们看起来好像是猎人头公司结果发现不对劲他背后账号竟然是中国的国安部，但他们的头贴都是美女。对，然后呢，他们就被人家发现说，他都会告诉你，哎呀，赵和我有这个荣幸，我有一个工作机会，我希望来邀请你来进行这一个工作约访。结果呢，你可能就觉得好，那我点进去看一看。就后来有一个保守党的议员，后来他的研究员惠尔班德他说我点进去看其实真的非常漂亮而且呢有长头发的，你喜欢利落型的，然后有短头发的利落型，还有长头发的美艳型的，看你喜欢哪一种的。那重点是他点进去之后发现，不对呢，这个人的英文文法超级差差到他觉得这个人。应该不是吧？应该不太可能，真的是在 LinkedIn 这一种单位在工作，所以他们就后来发现，他可能真的是所谓的中国国安部的间谍。岳峰哥，我们之前讲过，川普一出手之后，中国大妈惨了，为什么？白银跌价，跌得更惨，结果没想到，加密货币就在今天，他们迎来是2022年以来最黑暗的一天。好多人都在哀嚎了。对，最近来讲的话，美股下跌，可是呢，美股下跌的状况之下呢，大家就是唉声叹气。可是人家讲币圈1年，人间10年对，币圈的1天人间的10年现在非常的可怕。你看这个走势图，这种比特币的行情，之前这是5日走势对，还看到了8万，8万是什么？美元一颗比特币要8万美元，对，棒，5%、10%、13%，最后单日跌幅到13%，13%是什么概念？最后从8万跌到6万多美元。对，你要想想看一颗差2万美元，一颗就差60万台币。你在这种情况之下，你不是不想逃，你恐怕是来不及逃。那为什么大家这一次来讲的话，其实这个回撤
比起2022年，应该是小巫见大巫。对，问题是大家为什么会害怕？因为你在币圈里面，你要看2种人，第一个是机构，第二个是国家。如果这2只巨鲸都要跑的话，那你就要感到害怕。对，好，比特币要看到谁？看到是全球最大的比特币持有的公司 Strategy 这间公司呢，非常的神奇哦。他买了这间公司之后呢，他做了一件事情，他就是拿公司的钱，然后去买比特币。对，然后呢，比特币会怎么样？上涨，对不对？对，上涨之后，你再把钱拉出来，然后干嘛？再买比特币。所以呢，当比特币是上涨的时候呢，你就是一个永动机。为什么？因为你的比特币从1万、2万、3万、4万、5万、7万、8万、9万、10万，你一路美元涨上去的话，你就是一直赚，一直赚，一直赚，一直赚。所以呢，过去来讲 ，strategy 大家都觉得你一定会赚翻了，因为未来的希望就在比特币啊。央行不可信，只有这种去中心化可以。可是当比特币反正下来的时候呢，他就惨了，它就惨了。重点是什么？重点是比特币它有一个斩杀线，而 Strategy 的斩杀线大概就在6万多块啊。所以当你要完蛋了，当你跌破6万多块的时候，你会发现一件什么事情？你质押了比特币会被平台卖出，被平台卖出之后呢，那你就会造成另外一波的下跌。所以呢，你就会多杀多，最后你卖我卖，大家要卖的时候就会人踩人。那这个时候机构的效应，大家就已经很害怕。如果国家也跟着卖比特币怎么办？每一次只要说国家买比特币，币圈的人就好高兴、好欢呼哦。为什么？你看，我们终于要超越法币了。你新台币有什么用？美元有什么用？大家还不是用 USDT， 大家不是买比特币？可是呢，过去我们不是有看过不丹政府？对，那个时候用幸福指数来衡量的不丹政府，他们在深山里面有一个什么东西很厉害？高山峻岭，它的河流水力落差，这个水的落差幅度很大，用水力来发电，对，然后挖比特币，他来挖矿，然后呢，持有这个比特币之后呢，再去做质押，又可以把钱套出来，套出来在干嘛？再买比特币，对，所以这是不是一个永动机？对，当然很开心啊。可是当比特币下来的时候呢，这个不丹政府被人家抓到了 ，Royal Government of 不丹，他也在卖了，他也卖了184颗，184颗，一颗多少钱？一颗以量来算的话，大概是1400万美元，对，折合台币4.4亿，4.4亿在比特币的这个尺度来讲并不大。问题是你国家代卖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你是不是想要绕跑了？当你要绕跑的时候呢，币圈就是这样啦。我只要跑得比别人快，我就会赚钱。哎，这很可怕，机构跑了，国家也跑了。对，而在这种惨中之惨，以前大家都觉得说，你跟神话般的存在的话，一些先知，这一次你怎么不知道呢？你怎么没有先跑呢？在过去我们不是有想过一件事情吗？有个巨鲸。去年10月的时候，美国总统川普要宣布对中国的商品加征100%的关税的时候呢，竟然有一个巨鲸游啊，在 Liquid 里面竟然做了一个空单，而这个空单呢，做多少钱？做10亿美，10亿美，它做在哪里？比特币跟以太币的空单。对。然后我们讲的关键的前一刻，这个真的是物理性关键前一刻，前1分钟，它单子布好之后，1分钟之后就发布了。对 ，social media 里面，川普就他就赚了2亿美元。而在那一波以后，有人讲说，这个人就是谁？这个人就是这一个 Garrett June， 应该是他，而他也没有去否认这个事情。所以呢，他那个时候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风光啊。对，你想想看，如果你人生有一次的机会，不要讲财富自由，血赚2亿。哇，人生我就退休了，2亿美元呢。可是呢，在这一次来讲的话，他过去是血洗别人，去年10月洗别人，这一次洗人者人恒洗之啊。他这一次的以太币也损失高达2.5亿啊。他那一次是做空单，对，赚到了，但是从那一次之后呢，他就由空转多，对，他就做多单，在这一次来讲一样死。所以以太币，它最后你知道吗？它在 Hyperliquid 这个地方 ，Hyperliquid 是什么？是一个平台，对，开这种高强度杠杆合约的平台，只剩下53美元。它从2亿美元变成53美元。不过我觉得它带来给大家一个币圈很大的欢乐，很多的散户都讲说太开心了。我现实很出席，我比他多钱，对，53美元才多少？1678元嘛。所以它也带给大家一点光明的希望。好，讲到虚拟货币，一定要讲到谁？马吉大哥，我们的Uncle，对，你知道吗？他真的是非常神奇，他还在拼吗？他之前赚了几亿，后来呢赔了几千万，
然后呢又赔了几亿。你知道美国人去发现他一件事情哦，他要持续丢钱，真的假的？他持续丢钱了，你知道吗？在短短的这段时间里面哦，他被清算了几次？262次，一直洗，一直洗，一直洗，一直丢，一直丢，丢了之后又被洗，丢了又被洗，他现在就这样子玩了262次，哎，结果他又丢了24万颗的 USDC， 对，大概折合台币多少钱？791万元。他还是持续做多，但是呢，在这种风声之下，我们只能够祈祷，或许会有点反弹，然后让麻吉大哥有机会逃出升天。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